哇哦，这就是专家吗？我天！啊！天哪，我脑子里炸死了！我傻了，我傻了，我傻了！啊！我真的笨蛋了，我去！基数主播就是快速的记。我去！我去！哇天哪！没开玩笑吧？这什么鬼啊？啥？我去！什么鬼啊？我去！哎呀，又被他一斧子打死了！我天，不行，我看到人，我要直接嘎了他。没事没事，我有信心，这一把必过，认真一点。不过我改名字好吧，不过我就改个名字。下一个，先给牛哥来一刀，再给这个生人指腹，然后勾引上来，再上去，我去，来，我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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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没开玩笑吧？这怎么这么多村民呢？我天！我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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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只能跑了，没办法，只能跑了。这一段可以跑的，我去！原来这段人根本不需要杀呀，直接跑就行了。可是如果不杀的话，拿不到奖励啊，怎么办？不但回去杀了，他有两个牛哥。好，为了钱我回去。冲啊，阿姨，对不住了，打了你，我不要钱，我要药。这年头，钱有命重要吗？过去，不是降难度，只是有一个牛哥还没出现，没有勾引到，当时有一个还没勾引到，过去。啊被这个阿姨掐死了，我去，太恐怖了，这里的小兵太刮痧了。啊！没路走了，没路走了，没路走了！啊！太可恶了，来吧！什么叫穷途末路？真的是可恶啊！难搞难搞难搞，绿绿绿，赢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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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险，赢了赢了，我也剩一身血皮了，太硬了，我去。